最近的新宠，也就是我第一个入手的家电用品，它呢就是 Tenco 他们家的 Floor One S5 的洗地机。那先来说说为什么会买它呢？因为以前一般家庭大概你要清扫家里会买到扫把、拖把、抹布，甚至抹布擦地板嘛，然后或者是水桶为了拖地的，然后还有吸尘器，所以你大概还会买到5样东西，非常占空间之外还很贵。那这一个洗地机呢 ，Floor One S5 的洗地机它可以做到扫、拖、吸3项功能就直接结合为一台，然后也做就这样直接充电，可以说是非常的省空间，同时也省钱。我们会看到它其实不太占空间，我呢就是把它放在客厅的角落这样子，变成是无论你是干的那种饼干碎碎撒在地上，还是饮料撒在地上，它呢一击就能搞定，而且它有滚刷的贴边设计，所以你就算是边边角角也可以非常轻松的清洁。那它呢有那个 LED 的显示器，那个显示器上就会显示你的家里的脏污程度，同时呢还会告诉你什么时候是要换水箱的。它呢是有净水箱跟脏水箱，它也可以连接 APP 呢就是会告诉你说，什么时候要换水了。其实肌力超级差，它这样小小一台4.5公斤，可是它完全非常的省力，我一只手就能轻轻松松的打扫整个家里。之前你可能要先扫地，扫完之后拖地，拖地之后再擦地板，这样子才能完完全全的做到干净。但只要有这一台洗地机，完全不用，只要这样撸一下，全部就完全干干净净了。所以你如果跟我一样想要精打细算的省空间省钱，又可以让家里清清洁洁、干干净净的话，Tenco 的这个 Floor One S5 洗地机真的就很适合你带回家。那我今天分享就到这里啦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